谢谢谢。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的没错，是一期初秋穿搭。虽然说现在杭州还在30度，但是我已经买了起来。为什么？因为我控制不住自己的双手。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就是跟大家分享我初秋是怎么穿的，然后呢，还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一些搭配技巧。那么我们直接开始吧。Hello， 大家好。由于我觉得一边拍一边讲，宛若卖场大型促销现场，10块钱你买不到十块，10块钱我卖不了上当。所以有请我们的后期配音演员先10块啊，没错，就是我给大家讲解接下去的视频。那么我们开始吧。是初秋非常常见的日常穿搭，就挖出春天买的白衬衫，哎，省了一笔钱，然后搭配一个高腰裙，就有一点哎复古温柔秋天小调调。然后全白的话呢，非常单调，对吧？这个时候啊，包包不是白买的呀，这个包包在色彩上面，整套搭配下来就是点睛之笔啊。然后呢，就算再降温几度啊，也不怕，我们可以搭配一个毛衣背心。那毛衣背心呢，大家不要再买什么驼色啊、卡其色啊，就是前两年秋天穿的太多了。就我个人觉得，今年秋冬流行色的话，趋势不会像以前那样寡淡清冷哦，是更加丰富多彩的。所以我就入手了一件蓝毛衣，就大家看这件蓝毛衣搭配起来是不是会比驼色啊、卡其色更加亮眼，对吧？就是这个秋冬需要更多的色彩。好，那么初秋的话呢，夏装肯定还要再利用利用的，对吧？白 T 恤不要扔，粘上鸡蛋液，裹上面包糠，扎至两面金黄，套上一件小西装。那么我的话呢，是入手了一件粉红色的小西装，就是哎，给这个沉闷的秋天添上一丝你的小俏皮儿。哒啦，这是我这个秋天入手的第一件内搭，无敌百搭，超级便宜，圆领黑色内搭。然后大家看隔壁这件风衣，就是今年风衣我感觉比较流行过膝款，哎，就大概是大家终于知道自己年龄到了，该好好保护膝盖了，不然这下雨天的疼啊。好，所以我买的这件风衣呢，就是过膝款的，但其实说实话，我觉得它比较挑身材，哎，肩宽的妹子啊，千万不要买啊，穿着容易绑。大家的话呢，这种版型的风衣要慎重入手啊。这一套我真的是一眼看到我就喜欢了，原地实力减龄啊。然后它是一整套灰色的嘛，虽然说看上去很低调，但是整体色彩上面来讲，这样一套穿着会有点沉闷，再加上我们的头发又是黑色的嘛，对吧？所以呢，我搭配了一个橘红色的南瓜帽，哇，又是一个点睛之笔，让这个秋天不再寂寞。而且它这一套版型很宽松嘛，不挑身材，就如果降温了，就可以在里面穿厚的咪猫衫、咪猫裤。哇，这一套我觉得简直可以穿到深秋。
好，那么秋天必备还有什么单品？没错，就是短款风衣。因为短款风衣呢，我想挑一个酷的来搭配今年秋天不是很流行的马丁靴嘛，所以这一套搭配起来真的很酷，连耳环我都是精挑细选搭配上去的。怎么样，酷不酷？连口红色号我都是搭配过的。而且它这一件因为很宽松嘛，所以不挑身材，但是大家搭配的时候呢要注意上宽下紧的来这么一个搭配方法。好，那么秋天还有什么超日常的搭配呢？没错，就是牛仔外套和阔腿裤。那今年其实很流行那种很大很阔的阔腿裤啊，大概是大家终于想明白自己年龄到了，除了秋裤以外还要再穿一条毛线裤啊，不然膝盖痛啊。就阔腿裤虽然流行了那么多年啊，但是不得不承认啊，当你要穿厚厚的秋裤的时候，阔腿裤真的是一条万能搭配好裤型啊。所以这一套呢是延续了夏天的这个背心，但是牛仔外套和颜色厚重的黑色阔腿裤呢增添了秋季的调调，然后这一套超显瘦的，完全不挑身材。那么今年秋冬流行关键词复古，所以我入手了一件小皮夹克。其实皮夹克很难买，就不能太硬显得老气，又不能太软然后没有轮廓，然后颜色还不能太亮又会显得很土气，所以这一件是我试试挑挑退了很多件唯一留下来的橄榄绿的上衣，搭配黑头发超复古，很好看的。就是我鞋子没有搭配对，应该搭配复古方头小黑皮鞋，但是我买的那双还没到，所以可惜了。所以的好，那么这一套工装外套的穿搭呢，其实我想跟大家讲，除了里面那件黑色内搭是我刚买的以外，另外的都是我之前就买了，所以我想告诉大家，不要嫌弃你春天或者是去年秋天买的衣服，拿出来搭配搭配还能再穿的。所以大家一直催我多出穿搭视频啊，不是我不想出，是我这个季节买的这些衣服啊，出一个视频顶天了。然后再多的话我也只是很偶尔的这样买一件，所以大家明白我穿搭视频产出低下的原因了吧。好，那么最后呢是一个春秋大家都很爱穿的单品，就是衬衫。衬衫的话呢，大家可以单穿也可以像我这样当外套。那么越是像这种简单普通的单品呢，大家颜色挑得越特别越好，不然的话就真的太普通了，就真的太普通普通了。然后我挑的这个颜色呢是今年秋天感觉会比较流行比较好看的一个橘橘桃桃的感觉，比起驼色啊卡其色这个颜色会更加清新。好的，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然后以上所有的穿搭那些单品啊那些衣服呢，我都会整理一个个人的购买途径出来给大家。那么大家下期视频再见。